你希望神尊怎么帮你，但是你有没有想过，那你又怎么帮你自己？你怎么过生活？你的各方面生活，你该努力的面向，你希望神尊帮你的，你帮你自己又有多少？信仰负重在人间，经典可以去规划。天官五财神我老板，生命富足，身心光明。我是圆圆满满的圆心师姐，天官五财神就是我的老板。在这里，我将替财神爷把话传达给各位观众，希望大家能够从中获得启发。Hello， 大家好，今天这一集我们要来聊一个温柔而且深邃的主题，就是如何看待神佛的爱啊。其实我与财神爷在近21年神尊的羁绊旅途中我很深刻体会到，其实神一直都爱着我们，神不会离开我们但是我们会离开他。所以不论我们是谁，我们身处在何种阶段跟环境，财神爷总是用一种无条件的方式在陪伴着我们。他看着我们长大，他看见我们的潜力，他也为我们加持。所以也许你会问，如果神爱我，那为什么我没看见呢？其实并不是神没有回应，而是我们是否听见了他的声音。财神爷对我们的神宠，他对我们的期待，常常都是超乎我们自己对自己的认知第一个，我所感觉到在羁绊服务里头，财神爷都会发现到我们每一个人最大可能性往往呢，每一个来问世的财神粉丝，他会告诉他你的生命有什么最大可能性，你去突破，你去成就。但我们发现每次他跟财神粉丝讲，财神粉丝听完都觉得好累我不要那么沉重，好累，我不想做。所以往往跟10个财神粉丝告诉他一个生命的最大可能性，真的去做的大概只有3个，但是3个做到的，真的把他生命价值完全展现开来。就如同我们有财神粉丝里头，有人是从夜市人生一路翻转到大学讲师当然我们也有财神粉丝他本身是基督教徒，但他后来他盖了观音庙那还有本来也只是一个工程师啦，他竟然走进了财神信仰，成为了一个庙的公主，然后奉献自己的一生。我也曾经看过有患重病的财神粉丝，他在财神心法的引导之中他也恢复健康也恢复光亮。所以我们会发现财神爷他都会看到我们一个最大的可能性，要我们去展现最大的一个价值的状态。这个就是第一个，他对我们的神宠他比我们还更相信我们他比我们还更看重我们所以以上所提到的这些不可能的任务啦，其实我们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在于说相信。所以其实你要不要相信神明告诉你的？你愿不愿意把他所告诉你的去做出来？其实信为功德母，长养诸善根只要你愿意相信，其实你就开创出一条你的神圣的道路虽然这条道路不见得平坦，但是一定会通往圆满这也是神的恩宠的一部分，他爱着我们，呵护我们，希望我们更好。师姐，我想请问我们在祈求神明的时候，那个愿望没有实现的原因是因为什么？好，说到这边财神爷有给我们2个指示啦。第一个是关于你想一想，你希望神尊怎么帮你，但是你有没有想过，那你又怎么帮你自己？你怎么过生活？你的各方面生活，你该努力的面向，你希望神尊帮你的，你帮你自己又有多少？其实不是神明不帮我们有时候是他觉得你就可以过关当你愿意回头来帮自己，也许你就过关。这是第一个面向。那第2个面向，神尊要告诉我们，就是说这也来自于选择啦。其实不是说我们拜神，神明不回应我们。就像信为功德母，如果我在信仰里头，我信他会帮我们。也许我们在生命里头的每个方方面面，当我们得到了一个幸运，这也许是神明真的他赐给我们的一个回应。那在接下来呢，我想与你谈谈关于修炼的4个形态，这个是如何让我们可以去靠近神佛。财神爷跟我们说，我们人来人间就是要成神成佛。那成神成佛它是有步骤的有4个状态。第一个他叫局外人，局外人就是他不信仰，他不接触神尊，他也不做任何的改变，他就是照他的生活去过，这就是局外人。第2步你会跳到信众，那信众是什么？信众就是对神明有信仰，但是呢信才来不信不来。就像有的信众他愿意来到庙里参拜点灯祈福那有的呢他如果不愿意接触信仰，他也可能会退回就是一般的局外人。但是如果信众他除了愿意点灯信仰，又愿意修持，他就跳了一步来到第3个部分，叫修道士。修道士就是说他愿意对自己的身语意行为进行修正与调整。所谓的修正与调整，就是我们所说的修行者的状态，就是修道士。最后呢，我们都觉得来到修道就是要成神成佛，不够呢。
为什么不够？就像财神爷常说，这个世间因为有法律，我们不杀人，但难道没有法律你就杀人吗？我们要再来到另外一个层次，这个层次靠神佛最近，神佛有创造的能力，他可以创造一切，那我们也要学着让自己是创造者。怎么说？就是要从无生有。那从无生有呢，必须是良善的。所以换句话说，创造者的最重要的一个核心就是你要对于你内心你想要的人事物，你要用良善的方式把它创造出来。来到创造者，你离神佛就很近了就是在走佛道呢。你看佛这个字佛这个字是人跟福的结合，人跟福拆文解字就叫不是人。但不是人的意思是指我们完成了人的功课，那我们完成人的功课，我们就可以到佛的境界。但佛的境界它也不是真的成佛，它代表是一种圆满的状态啦，因为我们不用再有人间的考验嘛，不用再成为人，它代表是人的功课圆满。这个圆满的状态呢，它是帮助我们也许到物质更高更文明的星球。最近有个蛮有名的小说叫《海奥华预言》，里头就讲到他去到了另一个文明的世界的状态，是真是假我们不提，但是呢我们要说就说也许你看宇宙何其之大地球是这么小一个，在宇宙来讲是多么的沧海一粟啊。所以你在想，如果这么大的空间只有我们这样的一个星球，哇，那是不是有点可惜？所以我想一定有更多更美好的世界等待我们去开发想知道更多财神爷的理念想法，还有我们怎么做会更好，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让财神爷进入我们的生活中。所以让各位明白，能够成为创造的人，他是一个懂得掌握能量，运用心念，然后创造自己想要的人生。这就是财神爷眼中的成佛之道。好，但你知道要走到这一步其实最核心的也不是烧香拜拜啦，也不是说修道它会有多苦啦，而是要感恩跟欢喜。我们要感恩我们所拥有的，我们要欢喜自在我们的一切，因为这就是在高频率，在高频率高能量的状态呢，就会心想事成。那也许你听过很多人说过，哇，人要过得快乐要正向要积极。但你是否知道，其实快乐的本质它需要练习呢？然后也包含当我们感恩的时候，我们不比较，我们不贪求，我们只看见我们拥有的，就会在心中升起真正的平静、喜悦跟和谐。这就是财神爷的财富心法之一啦。他说你愿意感恩欢喜自动会向你靠近福气也会走过来。那这边也跟各位分享我曾经有过的一小段的心路历程，关于我所认识的财神爷，他背后有一个更大的神圣使命怎么说我记得在20年前，我曾经在服务的路上有遇到瓶颈。那时候呢，有财神长老他们就跟我说师姐你要去闭关修行啦，用道教的模式。那时候我不喜欢，那如果要道教的闭关修行，那我倒不如去读佛学院。于是我就选择了佛学院去就读。我记得当初我要进入佛学院就读的时候我的身边的朋友其实都还蛮担心我会选择出家。那财神爷呢，我也感觉到他对我有很多的想法，但是呢他也不想创造我的压力，所以他只告诉我一件事情，当我进到佛学院就读的时候，我一定要把唯识学学好。那时候我就想好吧，所有的人都对我这样千交代万交代，只有财神爷最好都不交代，只交代我把唯识学学好。那时候我还不懂，但是我很认真的在佛学院里头学唯识学，也刚好那时候的法缘很殊胜，我们的唯识学的老师很幽默风趣，所以他用幽默风趣的方式带领我们去看唯识学，看我们的内在啦。唯识学就是佛教心理学。那学了唯识学多年后，我才明白原来后来财神爷他传降了很多课程，这些课程都关于灵性觉醒，它就是我们如何跟内在沟通。那这些课程虽然说是玄学，但是是有理论基础的这个理论基础就是我们的唯识学。唯识学它是属于人类史上第一部谈论身心灵意识层次的书，虽然它是来自于佛教的经典，来自于出家众。这个唯识学当初就是弥勒菩萨他率领他底下2位弟子创造出来的。从这个唯识学里头也让我明白到，原来在佛经里头有提到，大概19世纪差不多弥勒佛就要来人间度众了因为现在就是末法时期啦但是呢，我们实际上我们没有看到他来到人间呢。但财神爷从他要我去学唯识学，我就明白到其实弥勒菩萨他真的来了呢，他成为心理学的开端啦。财神爷常在讲，观音菩萨在道教的化身是妈祖，那我们也可以讲财神爷就让我看到他也是弥勒佛在道教的化身。你看弥勒佛也是笑口常开，也是大肚人容也是手拿着金银财宝所以他跟弥勒佛很像的。包括我们大家如果有机会去购买文物商品或是神明 Q 版公仔，你会发现永远弥勒佛跟财神爷都放在一块，他们很相似。所以其实原来财神爷就是弥勒佛在道教的化身呢，他也是欢喜苦
宽容来拥抱我们众生的。所以在我们这一系列的所有的节目听下来，你会发现他教导我们的不只有赚钱，他要带领我们的是走向我们圆满的自己哦，要走向我们更好更棒的自己。所以我们要赚钱，我们还要有感情，我们要情财双修之后才会产生元宝，产生我们要的美好的人事物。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哦，那希望这个神佛与人的连结能够为你带来一点启发。也许呢我们都会迷惘啦，也曾怀疑神佛在哪，但神佛都没有离开我们呢。从每次问世服务里头，他看到我们更大的可能性，然后又看到这么多的经典从古至今遗留到现在，你又看看哇庙中神佛的样貌，甚至是当你真的是心情难受低落的时候，也许就会有跟你一样是有信仰的朋友来跟你说个几句话，让你开心欢喜，这都是神佛没有离开我们的一个迹象哎。所以呢，我们也祝愿你在每一次的祈祷中都能够得到神佛的回应。那也愿你在每一次的生命的低谷里头，都记得你是被神佛爱着。有时候当我们在体验不好的境界，那是我们的经验不够，我们要学习，我们要成长。那美好的境界你就去享受，在享受的过程感恩神佛，哇，美好源源不绝的到来。好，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里咯，祝福各位，拜拜。那时候呢，财神就在现场，我们在进行就是这个仪式的过程里头，我们有感应到说他的灵魂被一个灵魂抢劫犯把他抢走，也就是说他不肯释放那个灵魂。